脖子侧多少？哇，到位。下颌有点弹响，然后脸有点歪，然后感觉脖子有点紧张，这边有一点点响，能听到这种碎石头的声音。头有点歪呀、对，所以你看你左侧胸上都一紧张，你说明这疼啊，是吧？是疼，感觉这边有点拉着我。拉的你这边脸都小了，时间长了以后眼睛高低也会不一样，脸型也会不一样，你还容易这边偏头疼，这疼吗？疼，歪倒歪不狠，就是变形，这往后弓的太厉害了，这个地方有点错位，平躺床上容易腰酸，对，就喜欢侧身睡，对对对对。可不低啊，因为1.9米了吧？你看穿鞋1.92米，看你的身子拧巴住，所以腰疼是吧？腰酸，腰酸肉。马上带你酸爽。哇，到位，再来一下，上来一下。好嘞，好，上胸椎是向右，对，脖子侧多少？你放松，张，合，我有点痛啊。张，对，放松。好嘞，啊，你的两边不协调，别人没毛病啊。